Hello，民众党的朋友，我是那个森林城市协会理事长庄杰任。那我们今天来办抢救桥头糖厂白井森林的这个健走活动跟自行车活动那民众党跟时代力量还有一些这个蛙上联盟其实他们最近都一直有来关心我们的这个活动还有我漏掉还有那个台湾基进还有这个绿党他们都要来关心那地方也有一些议员像邱议员其实都来关心。那这样的健走活动其实本来就是跨政党在关心，才会有机会把这一个桥头糖厂上百公顷的森林，而且有防洪能力跟周边填保系有淹水，要把它抢救下来那这个森林我希望留下来，可以作为一个大家可以是观光的资源，可以是都市之肺。那周边的社区可以因为这片森林留下来的时候比较不会淹水，而且空气品质变好，而且大家有地方可以运动，然后更多游客来高雄来糖厂这边，我觉得是非常双赢多赢的一个做法那所以民众党他在这几次不管是我们公听会或者是国土署的记者会其实都有派人来支持那我们也希望说各个政党包含民众党更多的政党都来支持，把这一片桥头糖厂白井森林保留下来。那请大家密切关注抢救桥头糖厂白井森林，加入我们的联署。那我们每个礼拜六的下午都有这个健走跟自行车的活动，所以你们可以加入我们的社团来关注来参与。谢谢大家，谢谢。